介绍是第4题，他说投一个均匀骰子3次，要问你说，那第一个点数越来越大的几率有多少？第二个下为2次同点数的，同点数刚好是只有2次的，那几率有多少？第3个最大的点数是4的，那么几率有多少？好，那第一个我们要求这个投一个均匀骰子3次，请问它的分母，它的样本空间分母应该有多少？6的30方，因为每一个都有6个点数，3颗，总共6的30方，6的30方。第二个，那我们要问说，你这个点数越来越大，点数越来越大，就是说第一次 A， 第二次 B， 第三次 C， 应该是 A 小于 B 小于 C 吧？是不是这样的意思？可以吗？这第一次，这第二次，这第三次，好，其实就是要求这样。那这个要怎么算？还记得吗？好，分母先写一下6的30方，分子3个 A 小 B 小于 C， 还记得怎么算吗？现在有6种点数嘛，然后你这3个一定不一样吧？是不是一定不一样？那只要有一个不一样的3个点数，是不是就 A 就是最小的 ，C 就最大的，中间那个就点 B。所以只要有3个不同的点数，就有一个 A 小于 B 小于 C， 是吧？比如说我随便选4、5，好，2、4、5， 4、5、2的话，那请问第一次应该要几点才会符合越来越大？2再来4再来5，所以你选出一种3个不一样的，就会有一个点数越来越大的组合，对吧？那一个越来越大的组合，那当然3个一定不一样，你可以选出一个3个不一样的，所以上面要怎么选？C6取3，非常好，好 ，C6取3，就是6种点数而已嘛，因为骰子就是6种点数，那你要选3个不一样的，好，不一样的点数，那就会得到一种，好，不管你选出来什么，你就从小排到大，那就有一个是越来越大的点数，这样可以了吗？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个算一下哦，这个就是 C6 3是6， 4除以3乘2，那这是6乘6乘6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约一下，那这个可以再约掉一下。再约掉，所以呢，分母呢应该是9654，分子是5，可以吗？第一小题。第二小题，那如果问你说刚好2次同点数呢？那请问你总共有几次？3次，1、2、3次。那2次同点数是哪2次同点数？随便都可以，这3这个怎么样？选2个同点数就好了。所以一开始做什么？C3取2嘛。第二小题呢，这个 P 下2次同点，好，这个应该是分母还是6的30方？好，3次选2次，好，3次选2次，比如说选到这2次。那这一次一定跟它不一样嘛，对吧？这2个一定要不一样。那这2个点数要不一样，总共有6个点数啊。那这2个点数不一样，所以怎么做 ？C6取2的话，其实就是他们2个地位要一样。可是现在他们地位有没有一样？有。这个跟这个地位有没有一样？不一样。意思就是说，如果这个用3。那这个用3，这个用2，跟这个用2，这个用3，这样2种到底是同样还是不同？不同，你就不是用 C 哦，对吧？用 C 就是表示它一样，取出来没有前后顺序，没有区别，没有位置的不同，对吧？那现在这个也显然有位置的不同，所以这个要用什么 ？P 对啊 ，P3取2就是。这个6个点数，6个点数先选一个，所以有6种选择。剩下这一个呢，剩下的5个点数再选一个，
所以是6乘5，这里写6乘5，或者 P6取2，不要写 C6取2哦，你写 C6取2就错了哦。C6取2就会是跟刚才讲的223跟332是要一样，但是它不同啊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所以这个来算一下，就等于这个 C32当然是3啊 ，P6刚才讲的就是6乘5。第一个选择有6个，再来5个啊，这个6乘6乘6，然后比约分一下，这个约掉2个，所以会等于12分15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那可以要接下来第3个，最大点数是4，最大点数，这个要怎么算呢？好，分母还是一样，6的34%。分子的话，最大点数是4点，那其实你可以用怎么样？就可能这3次啊，都1点到4点去选。然后再扣掉这3次呢，1点到3点的，那这样就会一定有4点，这样可以吗？这3次可以随便1点到4点都可以这么选，然后扣掉这3次1点到3点的，那这样子扣掉以后就保留有4点，而且它最大就是4点，这样模拟。好，那我要问你啦，这3次，第一次1点到4点，所以第一次有几种选择？4种。那第2次呢？也4种嘛。第3次还是4种。哦，我们不要选5点跟6点啊，只有1到4可以选。所以第一个呢，应该是4乘4乘4，是4的3次方。好，1点到4点，这3次都是1点到4点，让你去选。但是去扣掉什么呢？1点到3点随便让你选，这些都不合，因为这些都没有4点，对吧？好，那1点到3点的随便你选，应该有多少？3的34，非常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因为它每一个都有1到3可以选，就是3个选择，再3个选择，就是3个选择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算一下哦。这个分母呢是6乘6乘6，分子呢是4的3次方。64是不是？16乘以4，好，3的3次方，这是7，减掉多少？37，对不对？37不能约了，所以分母把它乘起来，216，看看这样有没有？